紧跟投资理财节奏，点击上方关注我们。分析采访，美国年度第三次加息的靴子终于在周四落地。在美国加息之后，香港、澳门、巴林、沙特、阿联酋、印尼、菲律宾等跟随美国进行了加息。此前也有市场人士在讨论中国是不是也会跟着加息。不过就目前看来，中国加息的愿望应该是落空了，甚至就连公开市场操作的利率都没做调整。不仅如此，央行在货币市场上可能还会有进一步的放水动作。在9月26日国务院发布的关于推动创新创业高质量发展打造双创升级版的意见中，提到了通过完善定向降准、信贷政策、支持再贷款等结构性货币政策工具，引导资金更多投向创新型企业和小微企业。对此，根据市场人士分析，央行可能会以支持双创为目的，在国庆之后再进行定向降准操作，这就意味着新一轮的货币放水将很快到来。如果央行进一步放水，会对老百姓的钱袋子有哪些影响？跟美国步步收紧的货币政策不同，中国今年的货币政策一直都比较宽松。美国今年进行了三次加息，而中国则进行了三次降准，所以最近几个月银行的流动性一直都是比较充裕的，就连央行的逆回购操作也少了很多。如果央行进一步放水的话，对老百姓的钱袋子可能会产生以下几个影响。首先，货币基金、银行理财等稳定收益理财产品的收益率可能还会继续下跌。由于这类理财产品近几个月收益率的下跌，主要是因为市场流动性相对宽松造成的。现在流动性宽松的局面非但没有改变，反倒要进一步宽松，那接下来这类理财产品收益率的回升恐怕也就没什么希望了，更有可能会是进一步下跌。其次，物价水平加速上涨。根据统计局公布的数据，今年8月份的 CPI 上涨了 2.3%， 创建6个月最高，而且从最近几个月的物价走势来看，上涨的速度一直是在加快的。物价的加速上涨很难说跟今年的货币政策相对宽松的环境没有关系。如果央行进一步放水，难保不会造成物价水平进一步上涨，而物价的进一步上涨就意味着老百姓口袋里的钱会加速贬值，所以接下来的时间里恐怕就得好好想想要怎么做才能让理财收益跑赢通胀了。再次，房价上涨，虽然央行定向降准的资金主要用于支持双创企业的发展，但也难保不会违规流入楼市。通过今年前几个月的调控，当前房价上涨的势头已经得到有效控制，一些热点城市的房价甚至已经有所松动。如果现在又有大量资金流入楼市，可能就会让好不容易稳定下来的房价再次反弹。房价如果还要涨，有人欢喜也会有人忧，对还没买房的老百姓来说，想买房就更难了。当然，以上说的都是对老百姓的钱袋子不利的一面，但央行放水同样也存在有利的一面，比如对股市来说就是利好。目前的股市已经有了一点回暖迹象，如果央行再来一次降准刺激，说不定就能因此走出反转，在今年剩下的两个月里来一波吃饭行情。对于央行继续放水一事你怎么看？点击获取更多理财干货，踏准投资理财节奏。 PS， 存钱跑不赢通胀，钱放在银行也是贬值，为以后生活着想，还不如去买份保险。上班族买什么保险合适？新财宝专家为你答疑解惑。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